据说是很有趣的电影解说哦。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男女互换电影《世界奇妙物语之部长 OL》。设置在这样一个公司，严厉的部长正在训斥下属小美。哎，脑海里总是会不自觉地蹦出一些画面，我是生病了吗？小美并没有在意，毕竟这种训斥在她的工作生涯里司空见惯。小美的满不在意让部长很是难受。为了方便接下来的剧情，部长把小美带到了天台上。哎，还有这种系列吗？其实我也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。部长在天台上没有尽自己应尽的义务，反倒是继续斥责小美。我不自觉地把手放在了快进上，于是下一秒小美想要离开，被部长一把抓住。哎呦，我的小心脏啊，稍等一下啊，我去找一下我的眼镜。哎呀，今天的世界也是格外明亮啊，让我把窗户关上。可是我还是输给了编剧。天空降下一道雷电，砸在了两人的身上。看过夏洛特洗脑的人都知道，被雷劈是会穿越的。于是不出意外的，部长变成了小美，小美变成了部长。一番研究摸索，部长表示手感刚才有只蚊子。我是说，经过研究，他们认清了现实。部长马上有个合同要签。扮演部长的小美坐在会议室中，脑海里飘着我是谁，我在哪儿，我该干什么。此时不放心的部长正在外面偷听，听着听着就被一个男职员打断了。随后部长就开始忙碌起来，到处都是取快递、端茶倒水、打印文件的琐事。累坏的部长来到厕所，和男职员打了个招呼，猛然发现，我了个大操，我的那啥呢？一旁的男职员也瞬间忘记了自己是来干嘛的。部长赶紧走出厕所，正好看到顶着部长皮囊的小美羞涩的从女厕所逃离。在女子更衣室，部长嘴上说着不要的，眼睛睁得老大，并且他还听到了女职员们在说自己的坏话。生无可恋的部长来到天台，感觉身体被掏空，我觉得是职员的冷言冷语让他虚脱，对吧？应该是吧。但小美却觉得当部长很有意思。哎，部长，你的头发呢？晚上两人各自回家，部长来到小美的狗窝，整个家凌乱的不成样子。而小美来到部长家，在部长妻子的照顾下吃了一顿丰盛的晚餐。第二天，快要成为小美男朋友的渣渣要来看她，小美只能让部长帮忙照顾男友。部长捂着胸口，这怎么可以啊？但小美表示不去就用部长的身份递辞职信。部长为了体验生活还是屈服了。但是在约会的时候，部长偷听到渣渣和朋友说的和小美只是玩玩的言论，于是在宾馆部长帮渣渣松了松筋骨。回家的时候，部长竟然还被公司的科长骚扰。部长第二天找到小美，表示小姑娘家家的，私生活怎么这么混乱？那个渣渣不是什么好人，我帮你断绝关系了。因为渣渣长得帅，很多女职员都喜欢的。得知小美和渣渣不清不楚的女职员们欺负小美，还把工作全交给部长一个人完成。而此时小美也在用部长的身体和别人签合同，因为这次对手很大牌的关系，小美不得不下跪请求合作。小美终于明白了部长的苦。晚上纠缠小美的科长突然袭击了部长，呸，你个老流氓，把门关上。果不其然，因为没关门，小美及时回来挽救了自己的清白和部长的节操。随后两人通力合作把所有的工作完成，这下两人总算是互相理解了。小美觉得部长除了能站着尿尿，其他都太累了。部长也觉得除了能正常进女厕所之外，每天顶着两个，我是说顶着两个黑眼圈加班工作太辛苦了啊，你个混蛋。此时天空再次乌云密布，两人赶紧上天台准备继续那天的羞耻。但是本来被制服的科长又醒了，举着刀子说要和小美殉情，然后一道雷打了下来。等三个人再次醒来，部长揉揉的时候发现自己变回来了，失望的同时去查看小美的情况。这时科长醒了过来，一声娇嗔，得，科长赚大了。据说我梦里还会再见哦。